各位大家好，这个又到我们料理成功撇步的这个时间了哈。今天料理成功撇步是教各位如何煮出好喝的猪肝汤。猪肝汤其实大家都觉得就干单的米羹，有时候猪肝汤煮完会有个腥味，这个东西要怎么解决？煮出来怎么样柔嫩好吃？记住几个撇步，来，第一个加酒去腥。猪肝哈，其实一般卖猪肝它都会处理好了哈，所以我们今天。就是买人家处理好的猪肝，然后猪肝、米酒，这是香油、姜丝、葱丝。好，第一个就是撇步一，就是加酒去腥。来，猪肝买回来之后，切好了之后，把它用酒稍微泡一下，把它稍微泡一下，煮出来的猪肝呢，比较没有腥味，而且会有淡淡的酒香味。来，把它。好，稍微这样浸泡一下。好，洗好之后，我们加个酒把它浸泡一下，就是加酒去腥。好，去完腥之后浸泡一下之后呢，你再把它捞起来，把它立起来。这个其他那些血水呢就不要了哈，血水就不要了。一方面，这样煮起来汤也比较漂亮一点；二方面，因为酒泡过之后，它有去腥的效果，然后有带有淡淡的酒香。酒你也不要太浓，不宜太浓，淡淡的就好。那再经过一煮的话呢，酒又会挥发掉，就比较吃起来不会那么重的酒味，但是有能起到这个去腥的效果。内脏类腥味都是比较重的，所以我们加酒浸泡一下之后把它捞起来，这个血水我们就不要了，尽量不要流血水了。好，来把它倒掉一下，或是把它用沥的方式把它沥干一下。好，加酒去腥，这是第一个撇步。撇步二呢，水滚下猪肝片，水一定要滚，再把我们的猪肝下去。好，煮猪肝汤啊，猪肝不要去抓太白粉，煮出来汤汁就勾勾不好吃啊。下锅水滚才能下锅啊，水滚了之后我们下锅，然后。这就是撇步二了，撇步三就是在滚起来的时候关火，你一定要让它滚起来，为什么？杀菌嘛，你温度要够高嘛，但是你又不能煮太久，所以一滚起来你就关火，稍微泡一下下就可以了哈。这样子一滚起来，达到这个温度杀菌了之后，再把火关起来，用浸泡方式让它熟，所以你不要切得很薄很薄。稍微有点厚度都没关系，大概是 0.56 这样子的这个厚度的这个猪肝片，滚了之后来看一下，再滚起来，关火，顺便把这个浮沫把它捞掉，它浮沫就是刚好就这样捞起来了。好，浮沫捞掉，就是撇步三了哦，滚起来，关火。然后顺便把这个浮沫把它捞掉，这个时候猪肝还没熟，你不用紧张，说啊这样子会不会老掉？还没熟。好，这个时候再把我们的，好，我把它这边擦一下，好，再把我们的葱丝啦、姜丝啦，把它放下来，姜丝放下来，啊，葱丝我们就直接放在碗里面就行了。好，香油。倒下来，好，再把我们的猪肝舀起来，好，这个猪肝就刚刚好熟，然后不腥，带有淡淡的酒香，猪肝吃起来软嫩，这个就是我们。今天教各位料理成功的撇步，好，记住一下，撇步有三个，第一个是加酒要去腥，好，泡一下，然后把它捞干净。第二个，水滚下猪肝，好，把猪肝片再下去，水滚起来下去。然后第三个撇步是再滚起来就关火，那滚起来的时候，它的那些浮沫会刚好集中在一起，你把它顺便捞起来，煮出来的猪肝汤就是清澈，然后不腥。滑嫩的猪肝汤，这是今天教各位的料理成功的撇步。欢迎各位明天继续收看我们 YTV 杨桃数位网，拜拜。